位小伙伴们，大家好。可能你和我呢，都共同活在一个大时代当中，一个在这片土地上，可以说是百年以来，甚至是千年以来，甚至是两三千年以来最严重的一个灾害时刻，而我们呢，现在呢，就活在这一个时刻当中。所以呢，昨天呢，马来西亚的疫情呢，已经突破了这个4000例，昨天的新增病例是4029例。那么疫情的严重呢，我们已经知道，这个已经远远的超越了我们这个马来西亚政府的能力的负荷，所以我们只能看见很多很多医护人员，他们已经疲累不堪，他们没有的休息。所以呢，我们真的不要再对政府有什么责怪了，因为翻看历史，我们要知道马来西亚建国60年以来，然后这片土地呢，这个达纳马来又呢，这个百年千年历史以来呢，从来都没有遇到过像今天如此严重的这个灾害，而这也是这个千年来的这个第一次。所以叫政府呢怎么去做好准备呢？其实无论如何呢，大马的政府，大马的卫生部已经很努力。那么这个是马来西亚的这个 CPRC， 这个国家灾难管理局，算是目前的疫情作战指挥中心。所以在这里的员工呢，每天几乎都是疯狂的。这个 CPRC 的所有的工作者呢，他们真的是他们历史上真的，我们可以很老实的说，马来西亚的这个公务员，马来西亚的政府呢，现在的效率绝对是独立60年以来最好的一次，绝对是60年以来最勤劳做工的一次，绝对是60年以来呢最拼尽全力的一次。但是非常可惜的是，这场灾难的规模呢，远远超过了所能够负荷的程度，远远的超过了所能够承受的程度。那么现在呢，是多个部门疯狂的努力，我们从来没有见过我们的这个政府呢有如此的努力过。所以呢，大家希望大家也不要再责怪他们什么，而要责怪的是呢，究竟什么人不断的持续的把疫情越搞越大，搞得越来越严重，这些才是我们要谴责的对象。真的，这些政府呢，已经获尽全力了，已经拼尽全力了。回顾历史呢，我们现在在历史教科书里面，我们都知道这一片土地，这个马来群岛呢，现在称为这个阿拉马拉尤，那么是一个相对很和谐、很安宁、很太平的这个地方。那么特别是这个马来半岛跟这个婆罗洲，就是现在马来西亚领土之内的地方呢，更是天福之国，因为所有的灾难都不曾在这里发生。翻开马来西亚灾难史，虽然人祸有发生过，二战日军进驻的时期，人祸也发生过，这个马共的事件，那是这些是人祸，一些空难，两三百人死亡。但是呢，从来没发生过像现在这样新冠疫情这么严重的自然灾害。那么这真的是在这一片土地上的人呢，第一次去经历这样的灾害。那么在这一片天府之国住了上百年、上千年的这个民族呢，他们是生活在一个被可以算是被上天拣选、被上天安排的一个从来没有大型灾难的土地之上的民族。所以今天呢，
他们真的已经是拼尽全力去对抗这个百年千年历史上最严重的灾难。那么相比之下呢，来到这个马来半岛的华族反而是经历过几次的种族灭绝啊，还是各种各样的多灾多难啊，反而还比较有这样的经历。所以呢，希望大家呢不要去讲太多责怪的话，而是要理性的去看待我们的疫情。因为从前的马来群岛呢都是一个这么安静这么安逸生活的地区，可是今天呢是这里呢已经发生了历史以来最严重的这个灾害。所以现在我们能够做的是什么？我们就是不要去扩大疫情。那么今天我们感到非常非常生气的就是，还是不断的有许多人呢，还是将这个新冠疫情呢不当一回事，甚至还有一大群人，他们信奉一种这个疫情是假的虚假疫情主义，这种想法还在国内流传当中。他们没有看到这个前线的工作人员已经累成这个模样，所有的这个相关的人员，这个政府的或者私人的消毒队都已经累成什么模样了，他们到今天还认为这个疫情呢是假的。那么疫情来到今天呢，我们通过统计数据，我们已经发现到这个亚洲的疫情的风向呢已经吹向东南亚。因为我们发现到这个南亚地区印度的疫情已经下跌了，印度昨天才15000，但是我们的邻国印度尼西亚呢已经14200多，加上马来西亚的4000多例呢，那我们已经18000，再加上菲律宾2000多例，我们已经突破20000了。所以东南亚已经成为了这个亚洲疫情的爆发的这个中心点。那么南亚地区，印度、巴基斯坦、孟加拉国、斯里兰卡、尼泊尔加起来呢只不过19000，而东南亚已经去到20000。所以呢现在呢我们已经处在了这个疫情的正中，就是说现在疫情的趋势呢已经在往印度尼西亚跟马来西亚发展。所以呢对大家来讲呢，这是一个不容忽视的一个现象。那么这个人家说还有很多人认为说疫情真的不严重啊，报纸没有报道呢。刚才我们说了很多这个医疗崩溃，我们看见医院已经崩溃，我们看见救护车已经来不及再送，救护车崩溃，我们看见这个 CPRC 的工作人员 CPRC 崩溃。那么大马的殡葬业者可能会还比较好，因为大马的死亡率不高，还没轮到殡葬业者崩溃。但是我们个人已经觉得大马媒体已经崩溃了，大马媒体已经没有能力去报道这些案例了。所以我们打开 MySajadra， 你打开这个 Hotspot， 你看一看，你们自己看一看这里有多少例，任何一个点你点下去，你会发觉到哇，我的住家范围呢1公里之内呢是4天之内呢竟然有451个确诊病例。所以按照规律呢媒体应该每一个病例他都要追踪嘛，不然他是一个 cluster 5、6个人，媒体应该追踪报道嘛。所以我们也相信媒体已经崩溃了，已经根本来不及去追踪这么多的突然间出现的这个数据了。所以疫情多严重，大家打开自己的这个 hotspot 去看一下你的周围。现在我们看见 KLCC 的周围呢，其实14天里面63例确诊病例的没人知道，但是我们真的很感谢刚才我们看见的这个 CPRC 的这个工作的人员们，因为他们真的很努力的去 key in 去输入每一个确诊病例，因为那个地址的成功输入呢，所以我们会在 MySajadra 同步看见这个疫情的存在，同步看见这么多
所以看看我们这个甲洞的 A 用的这个附近呢，73例，跟我们的媒体所报道的完全不符。我们媒体报道的看起来甲洞只是零星的确诊案例，我们还不知道原来已经这么严重了。所以这个 based on CPRC 跟这个 MySajetra 的同步的数据呢，我们知道了如今大家已经是四面楚歌，这个新冠疫情呢已经团团的包围我们了。所以呢真的还是很生气，一直很多人还在那边踏踏走，很多人呢还在那边乱来。那么现在疫情严重到什么程度呢？我们又看见这个媒体 又有刊登，我们小黄报又刊登了，现在呢什么工厂进去做这个 mass testing 一下，只要有这个员工进去检查一下，又来一大堆的确诊。所以可见呢这个疫情多严重，总之有 test 就有人中。所以呢这个新冠病毒呢在你我身边到处都是病毒，记得啊，这个现在已经是到处都是病毒在我们的身边。当然当中除了这个政府单位的努力不懈之外，我相信你们做这个感染工作的你们就知道了，现在一天四千多个，我们 CPRC 的那个公务员他一天要 key 4000多个确诊患者的资料，这样的工作量呢你还能对政府有什么不满吗？单单只是 key 资料呢已经 key 掉多少的工作量呢？那个在医院里面呢单单替那些行动不便的那些患者换尿布呢都已经换到来不及了，可能有一天连尿布也要崩溃了。所以我们还有什么话好说呢？我们看看我们这些民间的自发的这些消毒队伍，看他们多努力，累到多崩溃，但是还是有很多人呢还是不相信这个疫情，还是会发生这样的事情。好像根据这个东方日报的报道，其实这个是网民发的这个图，一个派冷冻机的活动呢也会搞到2000多人出来。为什么？因为现在的行动管制令呢根本就不是封城令，根本就不是 lockdown。 我们真的很不明白，我们真的很不明白，因为我们一直以为呢我们的 MCO 2.0 呢是应该这样子的，是应该真正的 lockdown， 应该真正的封城。现在我们要知道，我们不要去嘲笑欧美国家，我们真正有去过英国、去过德国、去过法国的，大家知道这些国家都是很严格的，他们已经 lock到多么严格了，他们今天还是大爆发。那么我们马来西亚呢这样轻轻松松的这个封锁，轻轻松松的 MCO 呢，你们自己觉得它会有效果吗？当然也有一些地方比较好，这个马六甲的 AU Mall 呢我们可能看到在这个雪隆地区周边的比较小的城市呢，它的居民很合作，所以我们相信马六甲可能会比较提早压制这个疫情成功，但是这个雪隆地区呢就可能不会了。那么最后又回到这个我们的抗疫总监这个诺西山讲过的这句话，最糟糕的情况呢永远还没到。我们刚才看见印度尼西亚14000，我们当然已经是4000了，所以不要奇怪。所以按比例来讲呢，印度尼西亚人口是大马的8倍以上，但是我们的确新增病例已经是他们的40%，差不多40%了。所以到底是印度尼西亚严重还是大马严重，你们自己算一算哦。所以也有一些网友很担心说，东南亚最后一个疫情被压制的国家会不会是马来西亚？所以这是很有可能的，可能有一天印度尼西亚好了，大马还没好。因为主要真的是很多人呢真的没有把这个疫情呢当成一回事。所以我们三哥说他要让这个全国变红，人民才甘愿嘛，人民真的
不知道疫情有多严重了。所以我们真的很怀疑呢，很多人是不会用 MySajatala 去看疫情的。像当年其实我是第一个在 Facebook 上我发现到我们的 MySajatala 有这个功能，我就在我的脸书公布。当时呢有网友看见他的公里之内有发现了一例确诊案例，哇，那时候可谓惊天动地，知道吗？他出现一的时候真的是惊天动地啊，呼天抢地啊，吓死他们啊，吓死他们全家人，吓死他们全大曼人。好像我们看到一些比较郊外的地方，真的一个甘榜有一个人确诊啊，哇，也是惊天动地啊。但是今天呢我们再看一下我们城市的周边，你按下去60多例，按下去400例，按下去70多例，一些地区你拉远一点30多例20多例。谁说马来西亚的疫情不严重？可是很多人还是不知道，还将这个 MCO2 呢当作是嘉年华。早上你去巴萨看一下，早上巴萨的人潮比往年更加热闹，更加夸张，人们更爱出来踏踏走。所以呢我们只能说呢，这一次马来西亚的疫情呢，这一次的 MCO 2.0 呢，我们很有理由相信它注定失败。如果这个4029还吓不到大家的话，大家是不是要尽快等到疫情破5000破6000，还是追上印度尼西亚？还是印度尼西亚现在已经是亚洲第二强，它可能今天就会超越印度成为亚洲第一。那么是不是要让马来西亚也成为亚洲第一，成为世界上剩下的几个疫情还在爆发的国家？那么大家都不用工作，我们不用搞经济，那么这个千年来百年来在这个马来本土，这个从来没有发生过大型灾难的地方，这一次呢，这一场灾难呢，真的是不简单。原因是它真的拖了很久，再拖下去呢，这个灾难呢将会更大。好，希望大家呢看到以上今天我所讲的东西呢，可以踊跃的分享，让更多人看到。大家必须有心理准备，也许马来西亚呢终究会成为亚洲的疫情正宗。后来呢就加上我们的邻国，毕竟我们跟印尼是阿邦拉丁是一起的，加上印度尼西亚跟马来西亚成为亚洲的新冠肺炎疫情的中心点。这个不是预告片，这个已经发生了，但是呢你和我都可以阻止它发生，阻止它恶化。只要你相信疫情，只要你愿意去斩断这个疫情，好，让我们一起努力吧。